现在回想起来，那天要不是因为那只乌鸦，搞不好我永远都不会认识它，我的人生也会完全不一样。喂，同学，不要想不开了，同学，下来啦。你上来吧。你下来啊。你刚刚上面干嘛？看风景啊。不然你以为我要干嘛？哦。啊，你不会抽烟啊？好学生干嘛学坏啊？哎，不是。啊？哎，不是，什么好学生啊？对啦，全县第一名的陈浩远，不是好学生啊。你以为学会抽烟就不是好学生啊？哎呀！啊！哎！如果你现在有一把枪，你会想干掉谁？全部的人啊！没那么多子弹啦。那就抢银行啊！啊？抢银行啊！为什么是抢银行？因为我跟银行的人有仇，不行啊！哎，谢啦，好学生。喂！谁是好学生啊？我今天还被记警告哎！喂！